下面一组是我们敬爱的丁高老师，在华府华生的活动当中，丁高老师的指导让我们受益匪浅。丁老师每次来排练都要坐上4到5个小时的汽车从纽约赶来。丁老师所做的一切我们看在眼里，记在心里。丁老师，做你的学生我骄傲。欣赏丁老师为我们带来的《在高高的彩虹上》，舒伯特的小夜曲《悲歌》，钢琴伴奏，老前辈艺术家顾以霞。Ich bin schon
Ich stirb wegen
Tout est flétri.